战斗应该是什么样的？他们一直在寻找答案，他们不奢求绝对的统治，他们接受自己的破绽，他们苦练精准命中的技法，却对一击致命保持怀疑，他们允许自己被瞄准，被偷袭，被放倒，他们敬佩对手的凶狠，他们尊重飞来的子弹。所以战斗应该是什么样的？他们没有回答，因为这是一个只用枪法说话的战场。